台湾演艺圈里面现在最有钱的就是何家人。我当时缴税就缴了5-6亿啊，我没有欠半毛钱的一个税金。我跟那位陈小姐没有结果的原因，我们在一起以后，有一个记者打电话跟我讲了2个钟头，重点只有一个：宪哥，你知道吗？他是有婚姻的。吴宗宪报缴税6亿，打脸黄子佼，扯出陈孝萱、周杰伦报内幕。综艺天王吴宗宪27号晚间和小钟、王雷开直播，还一起到新马夜市吃榴莲、品尝当地美食。短短一个晚上就创下2000万惊人营业额，并演唱多首台湾经典歌。阿笨的手诶，无品呢，无路用的朋友，伫坎坷路叫我两栋好多吧，规定我的人生甲那狗屎，我无钱无无。朋友啊，到顶来破，天会会会不会让我忘了你是谁？夜越黑，梦越悲，难追难回味。我的世界将被摧毁。就不会有我，人就是要有那个感恩的心嘛。我努力一天两天，我随时都可能会离开演艺圈的。我以为哦，演艺圈身体很健康，很健康，你要保重，你才保重、啊。我还留着帮你送终哎、欸。在台湾 Me Too 事件出来后，我是最大的受益人，帮我澄清了所有的事情。我这一辈子从来不会去对人家摸个大腿啊，或干嘛蹭一下，这我不会。小钟会，小钟会。对于被黄子佼地图炮式点名、感情复杂、欠钱不还等问题，宪哥也忍不住再度一一回击。台湾演艺圈里面现在最有钱的就是何家人。我当时缴税就缴了5-6亿啊，我没有欠半毛钱的一个税金，我其实。第一时刻想要冲出来讲那些话，我呢交往过的女生用这个就数得出来，大概50几个，她就数不出来。我跟那位陈小姐没有结果的原因，我们在一起以后，有一个记者打电话跟我讲了2个钟头，重点只有一个：宪哥，你知道吗？她是有婚姻的。哦，很多人都会。周杰伦没有发帖子给你，他旁边妖魔鬼怪啊！不不，他身边的这些人，要这个年轻人去忘掉所有曾经帮助过他的人，就是那么简单。原因是什么？因为身边这一票人就没有什么能耐嘛，他们通通要靠他吃饭嘛，所以宪哥也就同情他们。今天没关系，我愿意给他们更多的机会。我终于翱翔。用心凝望，不害怕，哪里会有？